拄则我伫路上，搁伫想讲，以早会做一件代志，定定会艰苦。明明是家己想要做的，学台语啊，搁有写小说，写一寡网络的文章，日记，为何会写到尾啊变讲足艰苦的？失去本来讲要写这物件，想要互家己快乐，会当有一个所在会当写家己物件，迄种希望希望家己愈写愈欢喜，即种目标为虾物会尾仔拢会变调？我想讲是我的观念无去转变，我甲能力囥甲家己想甲伤伟大、伤伟大搁甲能力当做是上重要的、上要紧的。这要安怎讲呢？就亲像台语推沙台语即件代志来讲，进前我的观念就是讲，每一个人开喙台语讲甲舍舍叫，这就表示台语有救啊！台语真好，即个环境真好。毋过想看觅，若每一个人即马欢喜拢讲甲真好，开喙拢舍舍叫，毋过有人伫推沙欢喜吗？其实都无，嘛无人会想讲，即个欢喜如何搁如何。所以讲，信念较是重要的。信念的意思就是讲，亲像讲即马要讲要推啥台语，就是讲足侪人对台语的观念拢是，就算伊会晓讲，毋过伊就认为讲台语就毋免学啊，这无啥有诶无诶。像阮同事一个查甫诶同事，伊就是只听着别人讲台语，讲甲无啥好势，就会开始骄啊，开始有意见去管别人。诚侪人拢安尼想啊，讲你哪会要讲台语啦？心内就想讲袂好势，搁爱讲，互我听甲足艰苦诶。毋过，若我台语无讲诚好诶人，毋过我诶信念是会有帮助，会对推沙母语、推沙台语有帮助诶信念，就是讲鼓励大家讲，大家拢开喙讲，豆豆仔讲，讲甲愈来愈好，愈来愈顺，而且是心甘情愿诶讲，知影讲家己开喙讲台语即件代志是有价值诶。亲像讲咱若开喙讲华语，无人认为讲这有啥物价值啊。就想讲你无讲华语，也无你嘛毋知要讲啥，要安怎要安怎沟通啊？所以讲共款开喙讲话，即摆诶人若台语无诚好，毋过开喙讲台语，其实表示伊知影台语诶价值伫倒位，知影讲家己开喙讲台语诶重要性。这是真正需要比讲即个人就是看着讲台语人，伊就讲讲台语足亲切诶，伊去讲。毋过伊可能伊咧心目中台语是价值足低，拢是一个工具尔。虽然伊台语诚好，毋过伊嘛无伫鼓励台语，嘛无认为讲一个人会为讲无定定讲台语，变成定定伫学讲，即件代志是对台语诚好诶代志。豆豆去欣赏台语，去扭转讲对台语诶观念，甚至讲用台语来思考。大家安尼做，就会当创造一个对台语较好诶环境，会当复兴台语。
毋过台语诚好诶人吼，会开喙讲一寡台语，伊有可能会甲台语当做开讲诶工具尔。若有人拄仔伫学讲，伊就会主动拜托迄人莫讲，莫开喙。讲华语就好，我就听有啊。这就是信念。所以信念是毋是比即个人讲台语讲较好，还是毋好，搁较重要？有诶人像讲柯文哲啊，伊诶能力有可能伊诶智慧，毋通讲智慧，伊可能头脑诚好，嘛有做名，搁有即个权。毋过伊若讲信念毋对，就变讲伊做足侪代志足贤。虽然伊即个人足贤，毋过若信念无就是对台湾较无帮助。变讲有即种信念毋对，安尼嘛无啥物效。像讲时代力量，时代力量就是安尼。每一个人拢高人呢，每一个人拢啥物法律啊，啥物有诶无诶，拢总知影读偌济册。一写文章，写起来足惊人，足惊人。这就是能力诚好。毋过若信念毋对，就变讲伊就伫想讲要安怎互家己出头天。这个社会有好无好无差，只要讲伊有机会会当踏着时机，会当穿起来，会当讲开足少诶缺啦，毋过有足悬诶成功诶机会，足大诶成功机会。若讲伊诶头壳内底拢伫暗算，伊诶信念是安尼，爱写文章写甲做好，做有才调，佮学历足悬诶，其实是无啥物帮赞诶。这就是所以讲，有诶人虽然台语真好，毋过伊就无即个推萨母语诶即种做力。颠倒是甲人闹开诶，颠倒是有对台语有无好诶想法，拢讲台语诶歹话。别人若讲开喙讲台语，伊佫甲人嫌讲你是安怎？你是要甲人压迫所以讲信念是佫较重要，这就是一种精神。所以讲我毋免佫逐工想讲台语讲无好啊，安尼安怎无效啊，有效无效？若信念是对诶，能力会当用时间去换，豆豆练。而且讲我若讲话较袂顺，毋过我若讲其他方面创作方面，对我来讲可能较简单，比一般人可能叫伊去创作一篇文章，台语文啊，还是其他诶文章，伊可能诚艰苦。毋过叫伊去开讲，用台语开讲，伊学甲诚紧。就是每一人专长佫无共款。我毋免讲甲人比较，这人遐贤，我嘛爱甲伊共款贤，毋免安尼。毋过信念一定爱对啊！你若信念就是有后腿诶，这种信念其实颠倒惨嘛，就亲像时代力量嘛。伊若内底人拢是较自私，拢想讲要安怎互伊诶党互伊个人选会调，其他拢毋免管，其他拢别人诶代志，迄个成本拢是别人诶成本。只要讲伊会使讲伊讲诶话，有人会去重视，有即个声量，安尼就好啊。若是安尼，信念拢毋对，遐济人颠倒是一种诶灾难啊！所以讲，我爱愈来愈清楚，莫啥物拢看能力，
就是亲像一个公司，就互人选嘛。这个人做高写程序，毋过伊的观念就是计较，就是搁爱甲人竞争，好的物件伊不爱摕出来互人用，惊公司惊即个团队占便宜。另外一个足认真的、足用心，搁做代志足有的。虽然讲程序伊的能力无遐好，毋过这会使靠时间来累积，就是共款的道理啊。所以讲台语毋是诚好的基础，无够在，毋过就是豆豆仔来，即马已经开始啊。这较重要，比讲即个信念，有人信念就是家己嫌台语，变怎推杀台语，无就足侪限制，限制别人袂当安尼做，安怎安怎都，就是会甲人冤家，看啥物人拢无顺眼，这嘛是无适合去推杀台语即件代志。所以讲。拢莫看能力，因为能力其实分足侪方面的，咱只是看着足明显的，亲像讲口说说台语的即个能力，因为一开喙就足明显啦嘛。这人会晓写台文，袂晓写台文，这看袂出来嘛。不然有代志无代志，就咧写台文。所以讲。有一寡能力是看袂着的，所以讲毋免讲，听讲袂当讲所以台语可能无所以，就是讲，我着爱，豆豆来，尽量讲用台语来思考，去练台语安尼，豆豆练，毋免一直想讲啥个能力。偌济啥能力无够，佫差偌济，毋爱安尼比爱比讲，我是毋是有欣赏台语？我是毋是有法度讲，别人的观念，我拢会当包容，包容，等等，这较是重要的，就是莫甲重要代志，补毋着。安尼豆豆仔为头前行，若讲信念拢毋对啊，就变讲能力较好颠倒惨。想今仔若想着时代力量，我就会知影讲，这就是即个原因，即个道理。